你拍了哦？有拍了，有。干嘛那么紧张？哎，阿俊，不要讲，来，那你快！干嘛？跟我来一下。快点呐！好了。哎，走。去哪？怎样？真讨厌的时候。干嘛？我被船长骂。哎呦！坏掉了。哪里干掉？坏掉了啊！要干嘛？最近不是一直在拍《去你的老板》系列吗？我来帮你。等一下，你怪怪的。怎样啊？你平常也都在骂我，你为什么要帮我？去你老板的系列！你是不是常被船长弄？你也怀恨在心？当然要怀恨在心。快走！弄他！你要干嘛？哦，这个是玩啊！玩？对啊，最近网络上不是很多人来拍吗？所以你现在我们要学他们？不是要学他们，我们只不过是要来实测。然后我今天想要来实测一件事情，我要把这个在 Seven 买得到的三种面，然后放在这个碗里面，然后我们找草爷一起来吃，一起来试试，我们一起来品茶，好不好？好。看他会不会发现这是他的碗？很对呢。不管了，我先洗了，好不好？那你们先去旁边帮我拆泡面。好。煮面。阿俊，你开不开心？是你想整。哎。然后我被叫出去。等一下，这个计划是他想的。不可以这么说，因为都是你在拍《去你的老板》系列。然后他负责帮你想。他不帮我想，那你是不是也有怨念？有一点啦。我想吃。今天没有很开心吗？可以吃哎。很开心可以吃，然后又可以弄他。对，重点是弄他。第一次用200万的碗吃饭，这个要多少钱？我不知道。哦，我其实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这个要多少钱。我觉得这个应该几十块而已吧。不是这个几十块吗？不知道哎，这不是塑胶做的吗？对啊，这么了不起的？这塑胶做的。那你说他如果看到的话，他一定会气死。会吗？等一下，我们就要看他那个脸。我跟你讲，他搞不好会很赞赏我们，说，干，怎么那么高级的碗？他应该觉得我们很有创意。对啊，他最喜欢创意了。可以啊，特别啊。你觉得如果我把这个戳洞，然后把面放进去，这样子就没糖吃了？没事。怎么烂建议？不会吧？他蛮聪明的。这个，可是我怕会烫啊。不然我们试试看你的方法。好。好，怎么戳洞？不用先用剪刀。就是剪这个角就好了。我也蛮好奇的啦，我以后在家里就可以自己弄了。那你要抓上面。好奇，我们是来做一个实验。来靠近一点。我觉得他们会烫到手。倒完它，它面怎么掉下去？因为那个比较小一点，没关系，就把它套住。哦，那个太细的，就像那个有砂石。哦，这个很合理啊。哎，很合理。哎呦，这句话很棒啊！哇，最会立面。生活小帮手。好棒。煎下面给你们吃，展示一下你的身手。我不想吃。就煮泡面而已，到底有什么问题？我说下面给大家吃。好，我下面给你们大家吃。来哦，等下吃我下面啊。我刚刚下了韩国的面，对，这个叫韩面条。很好没？哪有那么快啊？你不是都很快吗？没有，我说煮面。哦，阿俊，阿俊很棒啊，会煮泡面啊。阿俊，我要七分熟，谢谢。来，阿俊，我跟你讲啊，这个都给你时间，征求女友，好不好？我会炒饭，我要的不会下厨的女朋友，我会下厨给你吃，我的下面给你吃，好，明白吗？我会下面给你吃，我会下面给他吃，然后我还会炒饭给他吃。拌面，这看起来很好吃哦。搅它。你是没拌过面吗？有啦，傻眼。拌面要这样翻滚它，拉扯它，跟滚它，蹂躏它，加起来。它这直接是汤汁淋下去就好了吧？来嘞，那我们消毒一下好了。消毒什么？对，这个。哎，刚刚呢？干嘛？你在干嘛？消毒。会不会溶掉？不会啦。怎么会掉啊？要消毒啊！不然你们哎，好歹这个 logo 也在外面历经沧桑那么久了，可以吧？消毒。把它接一下。可以啊。可以。那我再稍微冲一下，开始喽。哎，这个好香哦。把我的面，这样子闻到的味道很呛。第一碗，来第一碗，准备好哦。这看起来好好吃哦。哇，这看起来很好吃。真的哈。真的，这看起来。我跟你讲啊，这个刚好有。你要把这个用过去。来，第二碗。这一碗是韩国的，是？对对对。这是港式，是韩式。一个港式，一个韩式。韩国代表。哦，刚刚好。哎，
一碗大小刚好哎，真的好够用哦。台湾代表，台湾代表，台湾代表。然后我也知道我们这个我棒，对，台湾中口味。台湾代表是红叶牛肉面，红叶牛肉面，红叶牛肉面，红叶牛肉面。红叶牛肉面，我们没有要业配，那我们不能讲太多。哦，台湾赢了，台湾赢了，工作很亮，台湾有点物超所值的，哦，放不下，完蛋了，我们还是放弃了。哎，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来看一下，还有坑洞，这个坑，这个，对对对，跟风箱，加棉，噔，价值性高了。哎，这个好棒哦，高级试吃盘哎，很厉害，真的。你要解说一下哈，那这个是我们的港式，韩式、台式三种，棒，一次满。那你要不要去叫你的老板去来试吃喽？等下可以吃面了，超漂亮的碗。班长来了，哎，干嘛啦？你在干嘛？睡觉？放饭啊！快点来啦！我昨天不是有跟你讲试吃了？吃面啊，试吃。对，我们评鉴一下说，到底哪一种面比较好吃？哪一国的面比较好吃？对，昨天有跟你讲啦。我单煮好了。有港式，有韩式，有台式。Seven 都买得到的。对，我们就是评比一下我们 Seven 买得到的面啊。比较吃到干面。对啊。坐，吃。睡起来拿来食语。干，你坐我的位置超小。你们试完了没？还没啊，大家等你来啊。等我，等我，你开面。人家在开场，我们开面。好，我跟你介绍一下好不好？好，还是你知道，你自己讲看看。这个是面手，对不对？炸酱面，没错。大家最爱吃的这个是，我跟你讲，应该是韩国的，因为韩国的面比较大一点，而且它没办法用泡的，用泡的会没错太干。这个我就不知道了。来，这个就是港式，最近在 Seven 都买得到。用这样看起来还蛮漂亮的，你不觉得吗？这个碗哇，真棒！要不要先吃吃看？先试试。你要先吃哪一国的？等一下，我要还是要有精神一点。来，三二。好，我们现在就要开始来试吃 Seven 的三种不同的干面。干面好不好吃？快点，你要先吃。我先吃台式的，是不是？没有，我觉得这几道有没有看啊？泡面谁不会吃？哎，一直老来一直大标法，快点，也不是很会。我很干净啊！泡面一定有人看啊！我跟你讲，有代表，绝对破百啊！你有一个，不到有什么问题啊？等下再一个，就在这里，然后你，不是，这个一吃我就知道想吃中它。我妈妈以前怕我小时候，假设她不在家，我可以煮点东西来吃。我妈妈叫我人生第一道料理就是煮维力炸酱面。我的维力炸酱面煮起来绝对比你们任何人都好吃，而且我时间点抓得刚刚好。还是我们改天可以来评比一下我们自己个人的各种不同维力炸酱面的做法。可以，我有一套。我真的做维力炸酱面真的是世界顶级第一的。这个到底谁煮很难吃。那人长得不怎么样就算了，家务事也不会做。你觉得他怎么做的？你要不要讲一下？你觉得他怎么做的？他就是弄起来，然后沥干，放在那放了很久。他怎么弄起来？他应该是我们公司没有漏斗，没有那个。我看用了一个很厉害的漏嘛，漏。请看这个。倒完啦。我看不到，那个是给观众看的。因为我们为了要保持公平、公正、公开，没错，所以我们需要每吃一口就要漱口，对不对？对，很合理。然后我要漱掉，就教坏小朋友啦。好，来，我提醒第二种，这是韩国型的，对不对？然后这个就一定要煮的，来，我来试一下。好，身为一个泡面达人，我个人评比还是维力炸酱面会是我心中第一。但是今天的做法是错的，对，今天做法有点错了，那个热水烫过而已，它就泡用泡的而已。第二名应该就是这个，然后第三名才是韩国。这评比完对不对？对。对啊，那我要吃啊，我开动了，吃。你有办法吃完吗？这个我没办法，吃太大。这个我没办法，不会吃这个。好，那你赶快吃。这个有那么好吃吗？哈哈，干的是。有什么问题啊，阿俊啊？就是没吃饭。哎，所以刚刚港式那个没有，另外一个有附一个人汤包还是？没有，他就说一个酱汁。他单纯要给要吃干面的。对，他可能叫你去买个饮料。怎样？我们从哪里找来那么漂亮的碗？还可以分三种。试试看哦。很棒吧？不觉得很厉害吗？不一样吗？
就像我们去自助餐吃那个，不是都分开的吗？我觉得是很棒，另外去买的吗？没有，在外面拿的，这是那个唾手可得。啊！怎么了 ？Logo 还在，哎，你怎么把它弄掉了？干，他们到底有什么问题？他们要排整你的计划。妈的，超矮墙！干你妈！趴下！小姐啊！哎，我在上厕所。你是谁？多多。在干嘛？上厕所。找小人。不是说他们吗？对。看你干爹，我不是在看你。干你娘嘞！你到底有什么问题？他们要拍一个整理的计划。人家完成他不是事情，他会帮你洗干净。小姐，出来哦！出来！他妈的！没有、啊，我躲在哪里？你说，你自己说。妈的，没有人这样子玩的。嘿，回门啊！谁？我啦。对，老板呢？老板手机啊。哎。说要大便，大便。奇怪，我要上厕所，还忍不住，裤子都不能脱。为什么你上厕所不脱裤子？这很像不是重点。好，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随着我们三个的 IG 可之后就啊、哦、不会啦。我们等一下去道个歉，好不好？好，想看我们怎么在整草爷的话，下面留言哦。好，想爱。没有，我们赶快走啊。Fuck this shit, I'm out. Fuck this shit, I'm out. No thanks. Don't mind me. I'ma just grab my. 叫我装回去，有点不太好装哎，我试试看好不好？好了，确定没问题？确定可以。修好了。啊！懒丢来吃水料，你咋哭？懒丢来吃辣草，三十块无聊，七十块傻笑，那是无出货，掏给你就等着被我闹。去你的台，做人不要太。